大卖场按摩椅区，橘色上衣的女子就躺在其中一台按摩机上面，双手紧握，完全躺平，而且她睡得好熟好熟，卖场音乐再大声都不影响她的睡眠，这让民众看了实在忍不住惊呼。够好美。今有民众到台中24小时大卖场，凌晨1点多去的时候，就看到这名女子躺在按摩机上直接开睡。本来没有开按摩机，但越睡越觉得少了点什么，就开按摩机来全身舒压一下，甚至还睡到打呼。购物的民众看傻眼，表示他这样的无情开睡真的好做自己。不过这样睡过夜，难道都没有人出来管吗？贴文一出，立刻掀起一波讨论。东方新闻台中报道。